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欢迎你们收看由强哥还有小粉丝们为大家带来的迷你世界多元更新。好嘞，我们今天的话要来玩野人来了，哈哈哈哈，20个人的野人来了，我们可以欺负小野人了。呜、哦，这是一把黄金 AK 吗？哇，每个人手上都拿着一把黄金 AK， 哇，好帅呢，是不是？我感觉我们可以欺负小野人了。呜、哦，是 AWM 吗？哇，还有 AWM MC6 初恋。哎呦，这个枪好帅哦！你看，看看这 MC6， 哦，帅爆了！但是这个 MC6 射速怎么这么慢呢？不应该呀！这是什么红色激光剑？我要拿 AWM 还有红色激光剑。哇，这个 AWM 还有弹夹的耶，看见没有？它有扩容弹夹，直接自带扩容弹夹。野人来了，在哪里？看见没有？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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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把野人给围了！把野人给围了！我们这么些个人，难道还怕一个野人不成？我先守在这里啊，强哥，哎，野人疯了，疯了，打他！哈哈哈哈！张天宇有没有感受过特别的绝望？有没有感受过绝望？你看张天宇，他倒下的姿势那么的无辜，疯了，野人疯了，在里面，打他！哈哈哈！张天宇有没有感受？有没有感受到非常的孤独？有没有感受到非常的寂寞？你跟强哥说声好话，你说强哥，我需要你的帮助，然后我就自杀来帮你，怎么样？好惨，他太惨了，他疯了，疯了，干他，打他！张天宇，完了，这个谁好像要死了？我这张天宇太惨了，张天宇你特惨了！哇，这个激光剑也好帅啊！哇，每把枪都很帅，每个人都是黄金 AK， 这野人被守在里面打了。你看，这里还可以上去的。张天宇又凉了，你看他这个无辜的眼神，无辜的小伙子，你们还要踩他的尸体，这个野人他容易吗？他真的不容易啊！野人呢？野人去哪了？张天宇呢？来了，张天宇在这边。张天宇在跑，张天宇，你把我打死吧！来，你把强哥打死，强哥帮你。哎呦，你看这个张天宇， oh, no. 史上最最最最惨的野人， okay. 要靠吃残留面包跑才能扛得住。你们是一群小坏蛋呀，是不是一群小坏蛋？张天宇，你死得好惨呀！你怎么能死得这么惨呢？哎，没事啊，强哥。为你默哀，又来了！你看这个，他想杀人都杀不了。哇，可怜的野人，野人被你玩成这个样子，他也是要疯掉呀！他又复活了，他是不是又复活了？我在这边。啊，张天宇又被打倒在地了。哎，我受不了了，我要去自杀，我要帮助张天宇，我要自杀。啊，我能摔死。还有3分钟时间，哎，比目鱼好像也，哎，有人已经有人当野人了，那么两个人咱们就可以试一试了啊，咱们不要让野人赢掉了，是不是？他们居然还有人想要两个人当野人，那我们就要把他们两个人，哎，这个比目鱼，你觉得你能打死我们吗？天真，你小伙子天真，哦 ，OWM 狙他，哎，谁在打我呀？野人好像越来越多了，哇，已经有6个野人了，咱们小心点。哇，野人越来越多了，我们得小心了，赶紧找地方躲起来。我得找个地方躲了，嘿，完了，你躲这里有用吗？你别人看不见你吗？这个小这么窄的地方，哎，大哥，自己人。自己人，我来装个屎，装屎是哪一个来的？哎，什么情况？有人追过来了，完了，强哥要凉了。哎，强哥谁？别追啊！我跟你讲，完了，我掉下来了。我抽，我溜，我跑！哇，后面追这么多野人，我的天哪！这是谁躲在这里的？你看这里还有一个。快跑！
哎，我蹦，哎，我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被围了，被围了，快跑！咦嘿嘿，哎，打不死，打不死，哎，就是打不死，哎，气不气？打不死，追我呀，追死我呀，打死我呀！哎，打不死，哎，哎，哦吼吼吼吼，哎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 ！Oh no！ 打，哎呀妈呀，啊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是啊，我来抢地方了！完了，我跑错方向了，这个地方太那啥了，我也是醉了。还有最后两名幸存者，我相信你们是可以的。我现在也变野人了，你看野人是什么东西？金箍棒右键回血，这个呢，右键加速。这个野人跑这么快，你们居然打不死人？在哪儿？阿胜？哦，阿胜在那个房顶，看墙过来收拾他。完了，哇，这差一点点，哎，结束了。那、啊、蓝队赢了，人类赢了，人类赢了。赢了他就一个人啊，我的天哪。好了，那么的话咱们今天野人来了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，爱你哦。